这里是沙海，在我们沙民的语言里，沙海的意思是绝望之地。在这里，有的人为了利而活着，而有的人只为了一口水。这次能不能多放一点水？敢和我的白牙帮讨价还价，不想活了！接着，我们老大不会放过你的。好呀，我正想去会会他。进来的，巧了，我也是故意被你放进来的。让民们都说，谁得到瀚海之心，谁就能掌控整个沙漠。拜拜。拦住他！全都要！
是沙海的老大。从今天起，沙海的意思不再是绝望之地，它将变成希望之境。戈亚。